好，那刚刚呢，我们稍微有看过了，就是在 OneNote 里面所谓的那些测验的类型，事实上那个就是新增教材的类型啊，也不见得说一定要把它当做测验的哈。那有了这样的概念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你有创建更多知识群组的话，你的教学回馈就比较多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刚刚因为有同学在问了，哎，到底应该怎么做比较好哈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咯，这边。假设我从这里好了，新增一个单元。那如果你是影片，我们刚刚讲到，你可以直接从 YouTube 那边，好，这里是不是都有所谓的分享？最单纯的方式是像这样子。那当然它主要是以资源 YouTube 为主。那万一如果说你的学生，像我们学校这个学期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跟大陆一所学校，以前大部分都是一两个学生做交换，这次是整班一地训练，我们一般过去，他们一般过来，好，他们只是换不同地方上课，但是都是同班同学。可能我们学校不知道有没有这种目前这样的那个哈。那他们的话呢，可能也许他们就用习惯，比如说对岸有其他的一些影音平台啊，那他们的账号的部分，比如说用 QQ 啦，好，或者是那个新浪之类的，注册OneNote都没问题啦，好，都没问题，好，那。只是说，如果说像这个影片的部分，可能要稍微试看看，要试看看说用那边的行不行？如果不行的话，可能就必须要另外我们有待会会介绍一个砍入的方式。好，那你只要把这个复制起来贴上去，那它很聪明，它会直接告诉你说有没有自动抓到影片名称，对不对？说明也自动就进来了，对不对？这样很快啊。那这里。好了，就直接储存。那么，如果你从这边进来的，储存之后要稍微注意一下啊、哦，有没有发现我的后面眼睛有开跟没有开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这一种的，它就是不做预览，不做预览。通常我都会打开预览，就是说你进到这教材就可以看，除非说你很特别，就进来不需要人家看的，好，很少啦。所以我平常就是，如果你从这边新增的，就是自己按一下。好，那你要编辑就可以从这边点进来再去编辑。那上面这个补充教材刚刚大家有看到嘛，对不对？补充教材的部分其实就会出现在哪里，当你学习的时候会出现在我们右手边，在右手边这边有没有？好，有的话它就会出现在这里，好，就会出现在这边。好，那这是第一种影片的方式。那么网页这也是一样，好，网页也是一样。如果说你看到我这篇文章点进去了，你就把这个网址给它贴进去就好了。通常我都会先贴网址，因为它上面会自动找到。那因为我现在是进来修改的啦，好，进来修改它就不会。如果我今天是直接新增的新增单元，我把网页确定好贴进去，有没有自动找到的？这样也很快嘛，好，也很快。所以这个是像这样。那如果说某些网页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所看到我这个 Place 的简报，我们之前有介绍过 Place， 那我就直接把它砍在里面。那怎么样砍在里面？你可以看到在我们这边很多网站都会有提供这种叫 Embed 的这种语法，砍入 YouTube 有没有？也有哦。你看这里有没有叫砍入？它就会给你一串这样的语法，这样的语法。它说 iframe，i 是指 inner 的意思 ，inne 啊。里面的什么框架有没有 frame 框架？也就是说，我把整个网页，比如说网页本来是完整的一个页面，我在这里就切一块放别人的东西，这叫 iframe。那么你就可以指定它的宽啊、高啊，好这些东西。所以你只要把这个语法贴进去也可以，或者是像这边我点到，好，我取得了它宽高有没有一样是 iframe 语法？你就把它复制起来 copy， 就贴到我们刚刚的这个里面来。那砍入你预设进来这边就是这个模式，原始码的模式，所以我把它贴进去。好，你可以离开它按一下就可以先做预览，就可以知道说到底有没有砍入成功。这样了解吗？某些网页如果你觉得就是它没办法这样的话，你可以用这种方法，好，可以用这种方式。那后面其实我们刚刚比较做的测验都是在后面这里，都是这一块，前面都是属于什么，就是比较当作是教材来看的，好，教材来看的。那练习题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，刚刚哪一题？你有几题是什么？那一种？
可以自己检查答案的，有没有？哎呀，自己检查答案那一种的，像这一题啦，好，那种叫练习题。那练习题的话呢，它就不是只有一次一题，你可以新增一题，比如这是第一题，那你的选项是什么？有没有？一，你可以再增加。二，那哪一个是正确解答？你可以先公布，等于说它可以自己检查的。那如果第一题好了，你可以再增加第二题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增加比较多题啦，啊，比较多题的，像这种方式去做。那万一如果你已经有做好的，要不要再像这样一个一个来？其实不用，你可以直接用复制的，因为用复制比较快嘛，哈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到这边，你看上面这个旁边有没有这个？有没有看到复制？借用你已经做好的，或者是你的那个别人的知识，就从这边直接选取，有没有？这里找看看你们家的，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要放建立那么多知识了吧？因为我的知识就等于好像我的知识库一样，我随时很多东西，比如说像这些我上课我的一些免费的素材，我整理好了，我就可以互相引用，在群组里面互相引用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在学习是不是就比较方便？比如说我想要引用哪一个，或者像我刚刚讲的，如果是测验的，我们在这边我就直接去引用线上测验，好，这一题或是哪一题，我就直接引用进来。像我刚刚那个应该是属于尝试题的，这里好像这里我就直接把它复制就好了。那进来之后呢，这边就多一个，有没有？我就可以直接进来修改，这就比较快了。好，所以其实使用上大致上是像这样子，好，大致上像这样。那刚刚呢还有这里投票的部分呢，就是我们哪一个刚刚玩的不能检查答案那一种，有没有哪一个不能检查答案的？应该是这个吧，对不对？就打了就打了，你不知道答案是什么的，好，这个叫做投票，这叫投票。那问答直接填答案而已。那么如果是涂鸦题，我们刚才有一题涂鸦题，这里比较特别，你可以把你的涂鸦的那个图直接上传上去，好，直接上。事实上各位， OneNote 本身并没有储存各位任何的教材，它主要都是来自连结。你看 YouTube 上的影片，对不对？网络上的文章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大部分它的内容都不是放在它上面，所以其实速度上不会太慢，好，不会太慢。好，那涂鸦的部分就是像这样，这个应该就比较没问题。那刚有同学都在问，有几个老师也问说，哎，那影片题要怎么做，对不对？影片题你可以像这样子，好，来，我找这个给你看，直接找我们刚刚那个这个魔法小学堂，点进去影片题。当然第一个你必须要是 YouTube 的影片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这里有没有新增题目？哎，那我给你看这个，你就可以在这边，哎，问他第一个跳出来的时候，有没有问题目，然后呢你的选项在哪里，重点是你影片的时间，它什么时候要出现。所以你必须先找到什么，我的影片是要出现题目的地方要在哪里，好，先把这个时间先找到。那至于说要增加几个题目就随便你啦，好，你看这里好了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新增第二个第三个，那选项的部分你可以自己这样一直加进来，这样你 OK 的哈。那如果说 A 不一样的题目，你就再把它加进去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那记得做完了一定要做一个所谓的发布的动作，好，发布的动作，这样他才看得到。好，那这个是比较标准的使用方法，就是说，哎，我怎么样透过他知识里面的这些自己去增加，好，继续增加。那我们刚刚有跟各位分享一下用那个扩充元件的，有没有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个扩充元件怎么做，好不好？ OK， 好，那这一段我先到这。